屏幕前的爸爸妈妈们、小朋友们好，欢迎回到儿雅语文课堂，我是你们的小鱼老师。上节课呢，我们学到了《幼学琼林》这本书，对不对？那我们呢，主要学习了饮食这部分，而且学习到了很多中国古代的茶呀、酒啊，还有米呀，比如说还有豆腐等等，它们背后的别称、创始人，还有人物故事等等。还给大家留下了回去再学习更多饮食文化的任务，那你有完成吗？那我们今天接着继续幼学琼林的主题，接下来的这部分呢，今天会是哪些呢？我们先来回顾一下《幼学琼林》这本书，我们说全是关于小朋友们需要学习的幼学的这些丰富美好的知识，对不对？比如说有很多岁时父子关系还有师生身体、衣服、珍宝、花木、饮食、鬼神、婚姻、鸟兽等等，对不对？很多丰富的故事。上次是饮食，今天会是哪部分呢？噔噔噔，你猜对啦！我们今天要学一个非常有趣的主题，就是这里的鸟兽。好，幼学琼林鸟兽这一部分。我们说鸟兽，鸟和兽都是动物，对不对？一个在地上跑的，一个在天上飞的。那小鱼老师要提问大家一个问题了，你最喜欢的动物是什么呢？你的家里有养什么宠物吗？总之很多对不对？很多小朋友可能家里面有狗或者是猫或者还有很多其他的特殊的小动物，比如说小豚鼠小仓鼠鹦鹉还有各种不同的鸟还有比如说还有哪些呢？比如说有同学养过兔子等等，对不对？还有虎皮鹦鹉等等很多，我们刚才说了。那你最喜欢的动物是哪种呢？赶快这会儿可以按下屏幕下方的暂停键，想一想你最喜欢哪一个，然后默默的告诉小鱼老师你的理由，你的平时想一想你和它发生的故事。那小鱼老师最喜欢的动物也有很多但是在猫和狗之间呢，小鱼老师最喜欢狗那比如说小动物里面呢，小鱼老师特别喜欢豚鼠。那还比如说在天上飞的或者是水里游的呢，小鱼老师比较喜欢乌龟等等各种小动物，小鱼老师也都很喜欢。那你可以和爸爸妈妈分享一下你这会儿的感受。我们今天既然是要讲鸟兽的，小鱼老师就要先告诉大家一个跟鸟兽有关的常识，对不对？比如说我们所说的12生肖。12生肖是中国的一种特殊的文化。我们呢正是用动物来代表着地支同时代表着年份，对不对？或者是不同的年份，12个一轮，12个一轮，对不对？你出生的那一年刚好对应着一个动物，对应着一个不同的天干地支。那这是中国古代的计算方式。那我们到现在呢，同学们也开始用这样的生肖代表着自己不同的性格等等不同的特征，对不对？那小朋友们现在是什么生肖呢？小鱼老师是属鸡的。那小朋友们所属的生肖呢，是在我的前面还是在我的后面呀？你可以想一想。那关于12生肖呢，有小朋友们问过小鱼老师，这个12生肖到底是怎么排布的呢？有什么规律呢？总之在古代呢，真实情况可能已经不可考了，而且有很多丰富的解释。但是有一种非常有趣的故事形式的解释，待会儿呢小鱼老师告诉大家。但是我们呢先来回顾一下12生肖的顺序，跟着我来说一说吧，看看你知不知道。1鼠，然后呢2牛，3虎，4兔，5龙，6蛇，7马，7马，8羊，9猴，10鸡，对不对？然后呢11是我们说叫汪汪是狗，对不对？12呢哼哼是猪，对不对？好，那这12个生肖大家都知道了，背后到底有什么样的故事呢？我们先来看一个有趣的小故事。12生肖的故事。我们每个人都有属相，一共有12种。
也就是平常说的12生肖。这12生肖是怎么排出来的呢？说起来，这还有个有趣儿的传说呢。很久很久以前，人们是没有生肖的。有一天，玉皇大帝决定在天庭里召开一个丰生肖的大会，于是给各种动物都发了一道开会的圣旨。那个时候，猫和老鼠是一对很要好的朋友，他们住在一起，就像兄弟一样亲密。就在开丰生肖大会的前一天晚上，猫跟老鼠打了个招呼，说：“好兄弟，我睡觉一向比较沉，明天早上要开丰生肖大会，到时候你可要叫醒我，咱俩一起去开会。”老鼠拍着胸脯说：“没问题，你就放心睡吧，到时候我保证叫醒你。”猫听了之后就安心的睡觉去了。第二天早晨，老鼠很早就起了床，他想，如果把猫也一起叫上，到了那儿我肯定要排在它的后面，还是不要叫它了。猫兄弟呀，猫兄弟，你可别怪我。想到这里，老鼠决定不叫醒猫，一个人去天庭了。再说住在清水潭里的龙，这天也收到了丰生肖大会的圣旨。龙虽然长得很威武，浑身有着亮晶晶的鳞甲，扬着头像个神气的大将军，可美中不足的是头上还缺少一对角。那个时候公鸡的头上是有角的，于是龙就去向公鸡借。公鸡本来是不肯把角借给龙的，可就在他犹豫不决的时候，一条蜈蚣爬到了他的面前，笑着说：“你是鸡公公，我是蜈公公，让我来给你们做个担保人怎么样？你就把角借给龙用一次吧。”公鸡见有人做担保，就放心的把角借给了龙。丰生肖大会开始了，各种动物们都到齐了，场面热闹极了。玉皇大帝在动物中选中了牛、马、羊、狗、猪、兔、虎、龙、蛇、猴、鸡、鼠这12种动物来作为人的生肖。到了排次序的时候，12种动物就争论起来了。要知道，玉皇大帝的子民们对于排次序这个问题是非常认真的，如果要开会讨论，恐怕开上100天也没有结果。所以玉皇大帝宣布，你们中间牛最大，就让牛排在第1吧。大家都同意，就连老虎也没意见。不料小小的老鼠却不服气，他敲起大拇指说：“你们都弄错了，我比牛还要大，不信就找个人来评评理。”动物们听见老鼠这样说，全部都哈哈大笑起来。老鼠很不高兴，你们要是不信，可以到人间去试一试。老鼠觉得自己以前总是受到大动物的欺负，心里可真是有点怨气，不如借这个机会长长自己的威风。
玉皇大帝见老鼠竟敢反对自己的意见，本来想把老鼠从12生肖中踢出去，但是他转念一想，为什么不弄点事情出来开开心，让大家都来看老鼠的笑话呢？于是他就带了12种动物到人间去。没想到，当牛在人们面前走过的时候，人们只是说：“这头牛长得真肥，这头牛看样子挺能干活。”可就是没有人说这头牛真大。轮到老鼠表现了，它一下子跳到了牛背上，拼命的鼓气，把肚子鼓得大大的。人们一见到牛背上的老鼠，都惊呼起来：“快看呐，好大的老鼠！”玉皇大帝亲眼看到了人们对老鼠和牛的评价，也只好再次宣布老鼠为12生肖之首。老鼠做了第1生肖，那个得意劲儿就别提了。他昂首挺胸地走回家，经过猫的门前时，刚睡醒的猫糊里糊涂地问：“今天不开封生肖大会了吗？”老鼠回答：“你梦刚做醒吧？封生肖大会早就开过了，有12种动物被封了生肖，我是第1名呢。”猫很惊讶，说：“那你为什么没有叫我一起去呢？”“我忘记了。”猫顿时火冒三丈：“你不是亲口答应叫醒我的吗？是你害得我没能参加大会，我要找你算账。”说完，猫就朝老鼠扑了过去。从此以后，老鼠就成了猫的敌人。再说，公鸡一肚子的不高兴。他想，龙之所以能够排在他的前面，肯定是因为龙的头上戴着那对漂亮的角。于是他就向龙去讨要，可是龙不肯把角还给公鸡，公鸡的火没处发，只好去找蜈蚣的麻烦。这就是今天公鸡要吃蜈蚣的原因。